今天是农历25，属于中潮，然后满潮时间是在早上6点30分，干潮时间是在下午的1点10分。今天潮水又比昨天晚，所以5点半才出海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雨，现在已经抵达目的地了，开始撒网。今天的浪就比前2天小很多了。现在是早上7点半，放完所有的网，停靠在这边等流水。今天要等到11点，水流不急了才能收网。现在是开始收网了。昨天是在这个地方捕到了5、6条黄鱼，然后希望今天也能收获满满的。哇，双雕，一下子抓到2条武顺鱼，拿去红烧挺美味的。这批网快拉完了，现在是捕到1只兰花蟹，收完了，这个网就捕到2条武顺鱼，还有1只兰花蟹。现在准备收第2批网，不错哦，现在又捕到1只兰花蟹。今天早上是没什么浪，然后现在风浪好像变得有点大了，船晃得挺严重。看来今天鱼种比较多，现在是又抓到1条乐鱼。这是什么情况？又上来1条乐鱼，个头还不小啊，起码有1斤左右。现在又陆陆续续的上来1只兰花蟹，有点尴尬，已经拉了3批网，都还没有捕到1条黄鱼。看这种情况，不知道今天油钱能不能拿得回来。到这里第4批网已经收完了，现实真的是太残忍了。刚才那4批网都没有抓到1条黄鱼，我老爹一直说很不应该啊。昨天那个地方，能捕到5、6条，今天竟然连1条都没有，激情就直接减了1大半。但愿在这里能出现惊喜啊！有动静！哇，难得，终于等到你了。这下子油钱就不用愁了。又有情况！哇，好家伙，这条起码有1斤了。就是要有这样的节奏啊，激情这样才能回来嘛。鲳鱼，这条个头不怎么大。有货的网就总感觉拉得特别快啊。终于有空可以近距离拍摄了，因为现在水流变小了，所以那个柴油机就不用开了。哇，现在是上来1只花蟹。花蟹这种个头啊，真的是极为罕见了，起码有1斤左右。这已经是最后1个网了，到这里就拉完了，收一下浮标就准备回码头了。这是今天捕到的一些杂鱼，这条是那个牛尾鱼，刚才在水里以为是那个猫屎鲨。到达码头，现在来看一下今天的收获。这是今天的收获，2条黄鱼，还有一些武顺鱼。水太浑浊都没办法拍到。今天那个兰花蟹还有那个花蟹是没有卖的。刚才称了一下，
大的那条黄鱼是1斤0.20钱，然后这2条大的乐鱼是2条是1斤8，已经都称好了，然后这个单子拿去给收购商记一下，因为乐鱼骨头太多了，所以就把它卖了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先分享到这里吧。要是喜欢观看小雨赶海，记得点个关注哦，万分感谢。咱们下期视频再见。